子曰：“至极之。”子曰：“至极之。”人不能守之，人不能守之，虽得之，虽得之，必失之，必失之，至极之，至极之，人能守之，人能守之，不庄以立之，不庄以立之，则民不敬，则民不敬，至极之，至极之，人能守之，人能守之，庄以立之，庄以立之，动之不以礼，动之不以礼，未善也，未善也。子曰：“君子不可小之。”子曰：“君子不可小之，而可大受也，而可大受也。小人不可大受，小人不可大受，而可小之也，而可小之也。”子曰：“民之于人也。”子曰：“民之于人也。”子曰：“民之于人也，甚于水火，甚于水火，水火无见道而死者矣，水火无见道而死者矣，未见道人而死者也，未见道人而死者也。”子曰：“当仁不让于师。”子曰：“当仁不让于师。”子曰：“君子争而不量。”子曰：“君子争而不量。”子曰：“事君敬其事而后其实。”子曰：“事君敬其事而后其实。”子曰：“有教无类。”子曰：“有教无类。”子曰：“道不同，不相为谋。”子曰：“道不同，不相为谋。”子曰：“辞达而已矣。”子曰：“辞达而已矣。”师勉献，师勉献。及嗟，及嗟。子曰：“嗟也。”子曰：“嗟也。”及习，及习。子曰：“习也。”子曰：“习也。”嗟坐，嗟坐。子告之曰，子告之曰：“某在思，某在思，某在思，某在思。”师勉出，师勉出。子张问曰，子张问曰：“与师言之道与？”与师言之道与？子曰：“然。”子曰：“然。故向师之道也，故向师之道也。”